夏天最适合这种酸辣脆爽的菜了，酸豆角肉末。自从我学会了这个家常的腌酸菜，就发现我太爱吃这种菜了。我们家是没有这种吃酸菜的习惯，所以也没有去买酸菜酸豆角的习惯。但是自己腌的话，就会很想做。最主要是它腌起来也太方便了。你把豆角摘干净，不用洗，把烧开的水加到豆角里面，再加入白醋、一丢丢盐就可以了。青菜的话，你腌一晚上就可以，第二天就可以吃。豆角我觉得需要腌2天。酸豆角肉末就是你先把肉末炒好，再加入蒜、小米辣，炒香，加入老抽。如果你不能吃辣的话，可以少放或者不放。然后再加入切好的酸豆角。酸豆角切之前要淘洗几遍，调味的话就只要加简单的生抽、盐、鸡精就可以，因为这不是买的那种酸豆角，买的那种可能酸味跟盐味都很重，所以就不需要再加盐了。但是你自己做的话，就是咸淡酸度都可以自己掌握，最主要它也太简单了吧，吃起来就是酸辣脆爽，你配米饭配馒头都很下饭，特别开胃，尤其是夏天。